完了，我本来要拍下雨给你们看哦，结果下毛毛雨罢了啊，不用紧，我们做别的工。现在我在处理整理着我的那个草啊，因为太久，整整2年的时间没有整理我的草了，你看到吗？所以现在我在整理了草，记录一下我在整理这里。我马路也变小去啊，你看到吗？这里旁边的草哦，刺到了马路有2尺多。这马路本来很大了，变很小去，所以这里要处理干净，过后要围篱笆嘛。现在先处理干净先，然后我们就记录下来了，处理了干净，然后做好我们的拆箱，我们继续慢慢做。耶，做完了，一整排。哇，看起来我路至少跨一个，那边后面最多跨一个2尺，那个马路清洁了。然后我也顺便要 update 大家，我这个水沟全部加大了，然后挖深又加大了，所以这个水沟是 good 了。只有等一天下大雨的时候，我再拍给大家看，因为该下雨太小了。看不到什么，所以这个 update 给大家。这个我那时候没有拍啊，因为没有时间啊。有时候有空我就做，有空我就做，然后没有时间拍到啊，所以要跟大家更新一下，就是这个水沟已经完成了。OK， 然后接下来呢，我要做的东西，除掉这些草。哇，这个他们讲叫蜈蚣草啊。如果你种菜啊，你遇到这个草啊，你晕。可是我就是开始就是这个草了。因为我们太久没有跟那个土地哦，这个草就越生越多了。你看，全部都是，你看到吗？全部都是这个草，好像蜈蚣这样，看到吗？这里很明显，你看，像不像蜈蚣啊？看到吗？所以接下来我要把这些草消灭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开始种菜了。你们记得要关注优赛的杰克。教你们怎么样消灭这个草。OK， 刚才我们第一个用的就是这个douche，OK， 这个douche就是把泥土挖松，很容易的挖松。这个因为它名叫钢叉了，你们可以去淘宝买了，钢叉很好用了，因为它不需要浪费你很多力。不需要浪费你的腰力，它只是借用你的身体的重量，把它插入泥土里面，然后把它撬开起来。所以这里已经撬开一遍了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做的就是用锄头了。然后我们继续做了。OK 啦，今天的 update，本来想要拍那个下雨那个水如何运作，可惜我看要等到下一次下雨啊，因为这个雨太小了，看不到，完全看不到。然后我就顺便 update 你们，我清理我的加宽我的水沟，还有清理这个路边的草。接下来我就会处理掉这个草了，要慢慢的慢慢的清理掉这些草，我就会拍给大家看了，好吧？我们下一集见。农业没有对错，只有一直做。拜拜。